从底层爬上来的第一件事是成为资本的帮凶，发明一套3色灯管理系统，为工人定制数字化牢笼，上厕所都得在电子屏幕上点击申请。3部手机申请了上面组织的请求，通过后也只给5分钟，5分钟实现从离座到归位精准计算，又及时耽误了，也别想多要1分钟，员工需要随叫随到，不管人在哪里，10分钟不过来处理就推送给主管，半个小时还不过来，直接到老板那里去了。1个小时不出来，那就到人事那边叫你走人或者给扣工资了。没人关心这个人是不是出事了，只知道你没到就扣钱，而扣款规则不按工人15元的时薪扣，偏按机器每分钟的产值算，上10分钟的厕所能扣80块。15号机只有谢海东的上厕所上了10分钟，扣送给人事部得扣工资。工厂里的工人日复一日在车间劳作，领导躺在家里刷手机，就能精准管控每个工人的动作。工人稍微喘口气，就觉得是员工在偷懒，给每个工位装3色灯，员工的每一个动作都要提前和系统报备，劳动者的时间被压缩到极致，人性化需求被边缘化，尊严也荡然无存。但每位劳动者都有权利在有尊严的环境中实现自身价值。科技应当造福人类，而不是把有血有肉的人当成永不劳累的冰冷机器，使工人成为数字化时代下以高效为名被剥削的冰冷工具。